客人在等，客人可能等了5分鐘、10分鐘就走，就坐2个客人。我發現一件事情，好像都是我在忙。对啊，等一下你拿過來，我上個醬，然後咔，哎，結束。我帥氣這樣就完成。老闆，這樣。哇，來夜市你就只夾娃娃？來夜市當然不是夾娃娃啦，但有重要的事情，夜市什麼最好吃？走，就在這裡。後面的人潮你就知道說這個小吃有多厲害。為什麼一個杏鮑菇可以做成這樣？杏鮑菇有什麼厲害啦？杏鮑菇在這個夜市文化裡面已經創造了一個100萬的商機了。哦，因為台灣的杏鮑菇的品質非常好，最好的品質最貴的、個頭最大的杏鮑菇。全部都在夜市裡面哦，是因為台灣潮濕的關係嗎？錯，養殖的關係，是養殖，在溫室的養殖，不是外面哦。外面那個叫什麼樹菇，那個不是一樣真的不是，那個怎麼會有產能呢？觀光客都會來這邊吃，尤其是日本人最愛。哦，你知道為什麼嗎？因為它會塗一個照燒醬。哦，照燒醬再加上一些海苔鹽、芥末鹽啊，增加不同的味道。哦，而且杏鮑菇又稱為素食界的和牛啊，它在這個夜市裡面算是高價位了，一份現在都要300塊了。哇，早期在逛夜市那種20-30塊那種已經越來越少了。好，已經買回來了，來試試看。買了2種口味，基本的部分它都會照燒醬，我們挑了一個芥末鹽，這就是海苔。親子時間來餵我爸吃。好吃嗎？哇塞，真的好飽滿。我原本一直以為它是乾乾的，就不是耶，沒有，很 juicy，很多。它為什麼要用炭火去烤？高溫去烤，鎖住裡面的那個水分。哦，所以它不斷的一直要翻，生意好到已經這樣子。這一家它比較走原味一點，照燒醬塗了一層薄薄的。對，哎，這會一口接一口啊。鮮鮮的啦，難怪有很多情侶在排隊，就一口味一口味。父子也可以啊，對不對？啊，不要，100萬商機的這個夜市小吃，我們帶進棚，教你怎麼做。這個叫做杏鮑菇直送，有點遠啊，我感覺有點遠。我本來一看到是杏鮑菇，然後突然你往後退，香菇頭。因為最好的品質我們有講過，都在夜市的，所以我們買到的就是也是不錯的品質，沒有那麼直那麼的粗大，對，就像這樣子。好，再來就是它的最主要的一個靈魂，就是那個照燒醬哦，這個很重要，所以我們現在做這個照燒醬，來怎麼做呢？我們配方表都有，這有醬油。一般的醬油都可以，不要什麼硬油類的。硬油類在照燒醬裡面，我覺得味道不是太怪怪的，不是很喜歡。清酒，沒有清酒，你就換成米酒。來，再來就是味醂，沒有味醂，還是去買，不能沒有了，這個就不行了。糖分這個把它放進去，它那個狗狗濃稠啊，可以包覆在這個。你不管說要做燒烤，這個照燒醬早期我們在用的時候，它是放在哪邊呢？是用在於烤鰻魚哦，上面那一層的這個照燒醬，所以會用鰻魚骨頭去熬。我們沒有鰻魚骨頭，沒有魚骨頭，我們就用這個柴魚片，也把它放進去。這個柴魚片是去熬這個醬汁用的。那如果吃素的朋友可以換什麼？吃素的朋友你要換乾香菇的剔頭哦，乾香菇那個。地頭的部分硬邦邦，那個就拿來熬，它等於就是素食的。然後一個就是麥芽糖，一定要買。然後這個麥芽糖我剛剛稍微外面部分泡一點這個溫熱水，所以就比較好取。因為有時候這些濃稠必須要有麥芽糖，包括有一些我們在滷肉啊，我們有的也會加點麥芽糖，讓它的這個較緊滾啦。哦，有一些在滷味的過程，這就是看你要去怎麼樣的呈現。麥芽糖進來之後呢，你就稍微拌一下。你剛剛說什麼卡金骨是什麼意思？卡金骨就是會比較亮，有一些醬油是不亮，對不對？那當它有點油脂感濃稠的時候，它那個亮度就會包覆在上面。哦，比如像你這樣子，這個當做豬腳好了，醬油淋下去是不是就流掉了？對。那我這個有麥芽糖，它是不是就包覆在上面？
對，有點濃稠感就不會流下去了。所以那個我們就台語就講較金滾，吃起來看起來就是比較美味。這裡的部分呢，至少要收1/3的水分掉。好，轉小火，不然你會發現到，噔噔，噗，不見了。越煮越多，就是沒有留下來，全部都往外跑了。好，就一樣，我們都會用小火慢慢熬的方式，把這個水分把它收一下。好，我們已經把3碗熬成1碗了。哦，這樣的濃稠度才會夠。等它涼了，它會整個就是黏糊糊的，像這樣子。杏鮑菇它本身表面會有一點水分，所以代表你的這個醬汁也要夠濃，才8分。沒錯，包括像這樣子的方式啊，你也可以直接倒到你的罐子裡面，玻璃罐裡面，然後放涼了就給它鎖起來，放在你的冰箱裡面。要用的時候再拿出来。好，再来就是準備一個烤網，你就可以，这個是專門在瓦斯爐上面烤的。來，把火打開，先讓它加熱，然後再是我們的主角。就要戴手套，有時候你會覺得說，哇，他们能戴這種手套，這個上去就殺菌了。好，這就把它放上去。所以如果去外面烤肉也是可以這樣做啊，也是可以這樣子做啊。反正就是食材部分你把它準備好，然後東西弄好，你就可以這樣子烤啊，就不會像一般我們在烤肉的時候，整個都是烤到一面都是焦掉，所以它隨時隨地都要換一下換一下。你看這個很快，有沒有？都要換一下，各角度都要換一下。你看上色了，這個頭就這樣轉過來，有沒有？所以我們在看它很忙，就是每一顆這邊，所以它就要這樣子轉個頭。這個頭的地方呢，比較纖維質比較粗糙，是比較粗一點點，也比較 Q。小火慢烤，這個就是為什麼它會貴的原因在這裡。第一個，杏鮑菇的食材用到是最好的。第二個，它必須要很細心的一直去顧它。對。那你說這個我丟氣炸鍋可不可以？可以。不過呢，你的杏鮑菇不會那麼多水，因為氣炸鍋的溫度沒那麼高，可是它裡面水會一直跑掉，就插在這邊。你看，隨時要注意它。這種日式烤盤我覺得也蠻好用的，有時候在家裡烤一些那個魷魚乾，哇，香噴噴啊！如果我們去擺攤啊，只有這個爐這樣子是沒有辦法做生意的。客人可能等了5分鐘、10分鐘就走了。對，這 CP 值不太高。我們這樣子一個小小的爐，可是我們就是把它呈現，在家裡可以這樣子玩啊，慢慢烘。聊一聊天，它馬上那個馬上上色了。所以你看前它2個作業方式，一個在前面這邊就是小火慢烘，另外一個這邊呢就是上醬料再去烤，然後兩邊哪一邊是老闆，你知道嗎？但是最後關節，對，就是最後關鍵的地方，要起鍋前，醬料有沒有塗均勻？再就是切一份要切幾塊，你有算過嗎？我看好像切2根呢，1份2根，有2根的量，應該有。因為它都一次切一堆啊，然後再分裝這樣。轉一下。那我們的杏鮑菇有多買吧？杏鮑菇就這包啊，真的。我們這包24，我就做2個客人。我發現一件事情，好像都是我在忙。你是最後一關嗎？对啊，等一下你拿過來，我上個醬，然後咔，結束。帥氣的，就完成。老闆這樣。有啊，他真的有這樣丟啊，真的啊。人家是有節奏感的，好不好？圓的東西其實是最難烤的，因為你隨時隨地你都要注意它的溫度跟火候，還有方向。看這個，越來越漂亮了，越來越漂亮了。很多人在說在家裡，我可以用鍋子，也可以，可是效果真的不會像這個的那麼好。鍋子的溫度絕對沒有這個高。那我也不建議大家在家裡燒那個炭火，整個社區警報會響。有沒有？這個已經皺了，有沒有？摸得出來嗎？摸得出來啦，對不對？這個特別軟哎，對不對？你看這邊溫度是最剛好的，所以把它對掉，是有差別的哦。所以這個為什麼要戴手套，有手感的原因也在這裡。
哎，沒歹哦，快好了哦。你說它慢，它溫度整個上來之後，其實是很快的哦。基本上就是外表部分那樣皺皺的，所有的湯汁都已經鎖在裡面了。它為什麼會好吃，原因在這裡。好，烤熟了，都軟了，你看，都軟了。你怎麼判斷熟的？一摸，你看有沒有很軟？哦，這個比較厚的地方就這裡，所以再補一下，這個軟了，可以放這邊。等一下就給你塗醬，我們再上來，再烘一下，因為這個溫度高，這個也軟了，我覺得可以。哇，你看水分都要出來，旁邊溫度沒那麼高，你看熟了，你看冒煙了，它的水分就出來了。好，不錯，來上醬。我們先讓它吃一下啦，吃一下那個味道。好，因為這個已經上了這個甜的啊，就是這個照燒醬，有甜的，它的焦化速度就會更快，所以呢，這邊就讓它轉一下。好，抽，好停。很好，亂切，哎，哪有亂切啊？就会，我們今天就是做5條的客人，快點，客人在等。老闆，我要芥末椒鹽，芥末椒鹽加海苔。好，哎，新的啊，新的，因為剛開始做生意了。哎，我開。啊，辣炒。哎，那海苔我先加。好。哇，會不會太多啊？這樣才讚啊！哦，這樣很嗆哎。好，撒一點靈魂的芝麻，碎的 ，perfect。爆炸頭烤杏鮑菇完成。哇，跟我們現場一樣。排了半個小時才買到。研究日常好料就是我們這主題的單元，所以我們就來吃吃看這平時中的日常好料。這樣吧，因為我們海苔比他們多，我覺得我們比較好吃。我們的水分比他們的還多。因為我們現場先烤好，因為它的大量在烤。有時候會等待一下，对不對？哇，这個椒鹽也很像哎，椒鹽是那個啦，就是人家做好的品牌啊，一樣啊，那味道也一樣哎。芥末椒鹽粉味道差不多啊。哦，芥末椒鹽粉味道差不多的，而且我原本想說我們自己做的這個醬料，我要故意塗厚一點，結果真的跟外面的差不多哎，就代表說它水分很多，所以它那個醬料塗的再厚也是很難這樣子完全避。醬料必須要多，你不多的話，薄薄一層，或者是市售那種有一個比較稀一點的那種醬料，那你吃起來就完全沒有醬料的香氣。在家你可以做這樣子的一個，算庶民小吃裡面的比較高檔的小吃啊，可以這樣子講。因為這樣一份，你說要2條的量，2條量就要賣到120左右，對不對？所以你這搞剛啦，可是在家裡你把這個照燒醬弄起來，杏鮑菇買回來就直接烤了。台灣的小吃呢有上百種，上千種都有，不定時的會推出一些不一樣的小吃。那這個小吃已經站上了這個國際的這個版面，包括日本人、韓國人、各國人來台灣的夜市，都看到它都想去買。買來吃看看，所以這個已經登上我們這個國際的舞台了。今天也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它到底要怎麼操作，怎麼選食材，包括醬料的靈魂是怎麼做的，今天都一一的告訴大家了。對，如果你們有想要學什麼，任何一個地方的料理都可以分享給我們哦，我們有機會就會做到你許願的菜哦。是，如果喜歡我們的影片，記得按讚、訂閱、加分享、開啟小鈴鐺，叮咚叮咚。好，等一下。
很多朋友一直說，很多問題呀，想要問我們，可是我們沒办法及時回復。沒關係，你只要加入我們的賴官方群，我們就可以及時回復，而且吴秉承師傅都在裡面哦。是，我都在裡面。我們家人都是小編，是，所以有任何的料理的問題，你加入进去，我們會有不定时的一些小活动。什麼活動呢？進來你就知道了。